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继续回来收看我们在江苏常州为大家介绍的2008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接下来将要进行的是今天四分之一决赛当中的最引人注目的一场比赛，是男子单打的八进四的争夺，中国队的鲍春来迎战印度尼西亚队的陶菲克。那大家看到的中国羽毛球大师赛呢，是今年的世界羽联12站超级系列赛之一。在奥运会之后先进行了日本公开赛，这也是超级系列赛之一，然后接下来就进行的是中国羽毛球大师赛。12站超级系列赛当中呢，有2站是在中国进行，一个是中国羽协举办的，一个是中国公开赛，一个是大师赛。今年的大师赛在已经举办3年之后移师到江苏常州来进行，比赛是在常州奥林匹克体育中心进行比赛，从9月24号到28号进行5个单项的比赛，每一个单项呢都是32位单淘汰。在男子单打的比赛方面，除了世界排名第一、第二的林丹和李宗伟，他们没有来参赛之外，另外还缺席了一些名将、一些老将，比如说丹麦的盖德和乔纳森，还有韩国队。但是我们看到呢，特别是像陶菲克这样的名将也参加了比赛，同时还有印度尼西亚队的索尼，这两位都是实力非常强的选手。目前在上半区的四分之一决赛已经结束了争夺，中国队的李玉和陈金都打进了半决赛，他们在半决赛里面相遇。现在我们看到的下半区的争夺，下半区的另外一场比赛，索尼是2-0战胜了中国队的小将邱彦博，率先进入4强。陶菲克和鲍春来之间的胜者将和索尼争夺决赛权。在这次比赛里面，我们看到鲍春来也是剃了一个光头，很多运动员呢也会在一个自己看心情一段时间，一个关键的时间点上他通过这种方式来表达自己一种改变自己过去的一个心情。因为在奥运会上鲍春来呢也是非常遗憾的，八进四的时候输给了李炫一。在他第二次参加奥运会的时候仍然没有能够获得奖牌，所以鲍春来可能也是削发明志，想要在接下来的一个奥运周期努力的提高自己，从头再来。鲍春来和陶菲克这两个选手大家都非常的熟悉，而且他们交手记录在世界比赛当中也非常多了，在国际比赛里面双方的总战绩基本上是相当，基本上是持平，并没有一方占据了绝对的优势。但是近2年两个人的交手并不是那么多。乔菲克在奥运会的时候第一轮就输给了马来西亚的黄宗翰，因为黄宗翰也是一个实力很强的一个老队员他的抽签第一轮就碰到了黄宗翰，最后没有能够过关。担任本场比赛的主裁判来自新加坡观众朋友，鲍春来和陶菲克的这一场2008年中国大师赛的男单四分之一决赛马上就要开始了。陶菲克在第一轮比赛是胜了马来西亚的哈菲兹，然后他又战胜了中国队的陈玉，老将陈玉。从前两场比赛来看，这次陶菲克的状态还不错，在场上的速度也很快，但是体能方面还是有一些问题，不是特别好。Ladies and gentlemen, on my right, Taufik Hidayat, Indonesia. On my left, Bao Chunlai, China. Taufik to serve, level play. 好，现在双方的比赛开始了。陶菲克今天一开始这个球的速度也是不慢，鲍春来反击。球场地上应该是有一些风向，陶菲克这个球挑的力量也很大，出界比较多。鲍春来的前两场比赛第一轮是2-1胜了泰国的文萨，第二轮胜了日本的佐佐木翔，也是2-1。比赛一开始
陶菲克这个比赛打了两个球，球拍的拍弦就断了。然后看到他也是在一场比赛当中要准备几把球拍，一共有五把，来来回回的挑，好像还有一把，一共是六把，挑一把最趁手的，往上喷一些这个防滑剂。专业羽毛球运动员、职业选手，我们看到他们一般都用毛巾瓣的这个裹手胶。业余爱好者呢，使用毛巾瓣的裹手胶的并不是特别多，可能都会觉得这个不是特舒服。双方都往前，轻杀一拍，打到鲍春兰的头顶。鲍春兰也是准备控制对方的底线的时候，没有控制住，出界。我们看到这些男单高手比赛当中，他们控制场上节奏的意识就非常强，打两个球就通过换球和擦汗来控制住场上的节奏，让自己体力不是迅速的消耗，这样给自己的身体也是一个恢复的时间。就是你前面的节奏如果打得太快了，场上速度太快的话，比如说你用100%的这种能力去打，那么坚持的时间可能会比较短。如果把一开始的速度稍微放慢一点，你能够保持一个相对高速，比如说在80%左右的这个水平的速度的时间就会比较长。羽毛球呢又是一个三局两胜的比赛，不是一局的比赛，所以有经验的运动员，这些一流高手，他们在场上都有很强的控制节奏的意识。陶菲克接发球准备做一个假动作，但是失误。开局还是鲍春兰进入状态比较快，陶菲克的失误比他要多一些。两个人的往前都对自己的技术非常自信，两个人都在反手往前来争夺，而且两个人都是在很低的地方，很低的这个击球点来放网，技术都很突出。鲍春兰下压，头顶杀直线，放网非常好，是一个滚网球。看来鲍春兰在这场比赛也还是制定了一开始的这个战术，就是要控制住网前，抢先下压。头顶点杀斜线，这个球鲍春兰的挑对方的头顶直线呢没有到位。大家可以看到，在陶菲克的起跳点是在双打后发球线的前面，而且点杀也是一个他非常点杀斜线也是他在这个位置非常拿手的。这个球杀得很突然，突然的一个中路，而且位置落点比较高。从球杀的比较长、线路比较长这一点来说呢，这个球的质量并不是特别好，但是它的一个突然性，在当对手都是在防它的直线、斜线的时候，它突然杀一个中路，而且落点比较高，在肩部的位置的时候，有时候有点反应不过来，因为你没有准备到这一拍。这两名选手呢，应该说都是技术非常突出的运动员，都是技术型的选手。我不相信每次球打一次点啊。
Yeah, this one too. Okay, Taufik, Taufik. I don't keep it heavy, okay, always change shutter. 现在在比赛当中呢，也是对运动员有一定的要求，就不换球不能太频繁，有的时候，因为换球现在在很多情况下被运动员用作这个战术的一部分，但是我觉得这可以商榷，尤其是对陶菲克、鲍春来这样的超一流选手来说，还是以让他们尽量去发挥，在场上去发挥为，对啊，裁判应该。给他们足够的空间去发挥他们的技战术水平和他们的战术意识。这个球杀的球速很快。我看陶菲克这一次的教练呢是换了一名教练，一名年轻一些的教练。我们不知道这是没有得到消息，这是他的一个长期的准备换一名教练呢，还是说就是这一次中国大师赛？这个连续反拍过度，鲍春来连续控制着对方的底线，终于出现了机会。鲍春来这个球打得很耐心。陶菲克在防是一个很聪明的选手，他在防守当中呢经常会去猜一边，但刚才这个球他猜错了。这次中国大师赛从抽签来看，赛前也有人预测这个下半区明显是要比上半区的争夺更为激烈，从比赛的进程确实也是这样。那么现在打到下半区，陶菲克爆出来的胜者呢还将在半决赛里面碰到索尼也是一个非常强的选手，世界锦标赛的银牌，奥运会的铜牌，2004年奥运会的铜牌。那上半区中国队相对就比较轻松一点，现在陈金和李玉两个人在半决赛里面相遇。塔菲克这个反拍平抽对角线相当突然，而且球速也很快。高人要杀直线，好球。这球爆出来抢扑是一个滚网，陶菲克打得稍微保守一点，把球挑到他的底线，正手的底线，爆出来没有手软。出底线11-8，鲍春来领先，到了第一局的间歇。
4 to 20 seconds.我们接着来看鲍春兰和曹飞克第一局的下半局比赛。鲍春兰现在逐渐把比分拉开了一点，领先了四分。接发球，放网，放直线，结果出界。那鲍春兰突然一个回放，这球鲍春兰也是通过出手上节奏的这个变化，也是在比较低的击球点，然后还是回放网，然而让陶菲克在判断上呢也出现了一些误差，但陶菲克认为他要挑后场的时候，他还是回放往前。连续下压，落点的变化结合的也相当成功，突然的一个中路追身，陶菲克完全没有想到。漂亮的鱼跃扑救，救起来之后反击，正手点杀。鲍春兰利用他1.90米的身高，这个球尽管是对方推到了底线，但是鲍春兰跳起来之后居高临下，球的落点特别尖，对方一个不到位的球，马上被鲍春兰抓住了机会。那球另外前面有一个鱼跃救球防守，非常漂亮。而且也比较成功，接杀过去的球质量还比较高，那接下来有了反击的机会。那现在17-10，这个比分对鲍春兰非常有利。这个时候陶菲克呢也是利用点杀，他的球的落点非常好，很靠近边线，使鲍春兰在接杀的时候自己失去重心，需要鱼跃，而且接杀过来的球质量也一般。陶菲克扑杀，往前回球，陶菲克回球弄过，就差一点，两个人的往前都是非常精细。反击机会，杀中路，漂亮。
两人网前球都是要求的质量很高，有的时候呢也难免要出现一些失误。这球在鲍春来抓住对方的推球点杀中路的时候，陶菲克利用了一个两腿之间的接杀。鲍春来球拉的还是非常开，劈杀斜线，反拍到对方的底线，陶菲克的机会。陶菲克有些犹豫，最后自己失误，这样鲍春来先获得了第一局的局点，20-14。好球，鲍春来把球防住，挡网回放，这场球两个人的心态呢还是看得出来都还是比较放松的，鲍春来在场上的气势更足一点，尽管打到了这个比分，但是两人在场上的技术仍然是得到充分的发挥，就是非常敢于去发挥自己的技战术，对结果的顾虑没有那么多。好球，抓对方一个放网，但是这球被判了违例，判过网。我们来看一下慢动作，这个还是非常接近，很难判断，要以裁判的判罚为准。陶菲克往前勾对角失误，勾对角准备放网，结果出界，21-17，鲍春来胜了第一局。这局两个人还是打得很精彩，特别是双方的网前技术都施展出来，两个人的网前都很细腻。但是在进攻方面呢，鲍春来比对方要更成功一些。他的有一个很坏的习惯，我真的是要不跟他客气。这个是这样的，现在没有对他没有力啊，这样观众朋友，您现在看到的是2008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现在进行的是男单的四分之一决赛，在下半区，陶菲克和鲍春来争夺一个四强席位。这场比赛的胜者将迎战印度尼西亚的索尼，在另外一个半区是陈金和李玉在半决赛里面相遇。目前男双的比赛也已经结束了三场四分之一决赛，中国队的孙君杰和徐晨他们在比赛里边连续战胜了马来西亚的古建杰、陈文宏，然后又胜了印尼的一对年轻选手新手，这样进入了四强。另外在上半区是印尼的两队选手，估计以后也是他们的第一和第二双打，一个是奥运冠军马奇斯和亨德拉，另外一对是古纳万和李亚迪，他们进入了上半区的四强。最后还一场是蔡云傅海峰迎战马来西亚的一对选手。女单比赛是周密对尼维尔印度选手在上半区，下半区是王林进入四强，另外一场是王一涵对拉斯姆森，比赛还没有进行。现在我们接着来看鲍春来和陶菲克的比赛第二局。
这就是羽毛球场上的一些偶然性的一些球，就尽管鲍春兰是主动，他先杀对方的中路，但是正好对方那个挡网挡过来质量很高，他来不及再赶到网前。这球是判界内。这一局开局是陶菲克2-0。好球，漂亮。鲍春兰身材非常高大，非常高，1.90米以上。那这样他在后场再加上他起跳之后，击球点很高，球下来呢就居高临下，落点就很尖了，让对手非常难防。他的进攻应该说现在世界上一流选手里面呢，都是比较难防的，只有林丹，因为对他跟两个人非常熟悉，确实他的进攻从比赛来看对林丹的威胁好像要小一些，对其他大多数运动员都还是非常有威胁。这球又是杀球之后上网。其实他的进攻对于陶菲克来说防起来也比较吃力，因为他这种高举高打呢对陶菲克来说也很难办。发球失误。好球，漂亮！今天爆出来的进攻发挥的不错，而且他的落点变化还有长短变化都比较多，让陶菲克很难防住。他的直线斜线结合追身，另外杀球落点有长有短，这个反拍过度非常贴网。好球，陶菲克的劈杀也是一个压线球。两人在今天采用的战术基本上还是一致，都是想通过抢网让对方起高球之后自己先下压进攻。哦，好球，漂亮！抛出来往前搓球，很贴网，直接把对方搓死了。先假动作放直线，抛出来，陶菲克是在很被动的情况下就回一个网全球，我抛出来盯跟得很紧。陶菲克这个球利用自己比较擅长的平抽制造出机会。
six, five.今天因为鲍春来在网前抢的非常成功，这样让陶菲克在这个控网方面没有占到任何上风啊，甚至还下风一点，这样陶菲克呢他的球就会比较困难，因为他的主要战术就是通过控网之后自己下压进攻，他往前没有优势，战术上就会很多地方受对方的牵制。好球，漂亮，正手点杀，球是刚好压线。比赛打到现在，鲍春来一个是在网前他占据主动，抢网控网比较成功，再一个就从进攻的成功率还是鲍春来要高。现在场上比分是8-6。球出了底线。Seven, eight. 好球，漂亮。所以我们看到，其实鲍春来他这种杀球落点非常尖，几乎能打到这个前发球线附近。再加上他长杀短杀的结合，这样让陶菲克在站位上选择也比较困难。那很多球我们都看到，当陶菲克啊认为自己质量很高，要迫使对方要挑高球的时候，啊鲍春来仍然能够回放往前，这样破坏了对方的战术意图。突然变速突击，突然加快，啊抓对方的推底线的球。11-7，鲍春来在对方追回两分之后又连得三分。现在领先到了第二局的间歇，
往上突击，再放网，塔菲克还是只能挑起来，这样还是鲍春来先下压。哎呦，这球如果劈掉，能够对角线这个球能够进去的话，还是非常主动。但是要求质量比较高，没有过网。这个球其实陶菲克确实已经先判断出来了，但是鲍春来的回放往前质量非常好，他想扑，但是由于鲍春来回的很低，这个球很贴网，当然陶菲克尽管预判非常准，能够猜出来，不过由于鲍春来技术上掌握得很好，也没有给对方机会，还造成了陶菲克的失误。因为陶菲克其实现在可能也有点着急，因为他往前站不到主动之后，他想利用这种抢对抓对方的回球，扑一两个球给对方制造一些压力。但是今天鲍春来确实在往前抢网方面发挥得很出色。陶菲克失误。在陶菲克有一些进攻机会的时候呢，由于鲍春来他的防守也比较稳健，这样使陶菲克不能得分。今天打到现在，鲍春来还是在一个是在控网方面，再一个在进攻自己的落点的变化方面，还有防守反击这几个环节都比陶菲克要打得更好。哎呦，连续两个在头顶劈掉对角线，球都没有过。所以经过多拍之后，还是陶菲克在往前抓住一个机会。鲍春来这个球步伐没有完全到位，造成回球失误。现在鲍春来呢，最重要在心理上不能松懈，要准备好对方可能会有反击，在这种拼搏。现在还有四分的优势。小球。陶菲克追回一分，13-16。
抛出来胜了第一局，那第二局现在领先三分。曹飞克这次比赛从前面的比赛来看呢，在后面落后的情况下他还是打得比较顽强的。对，鲍春来还不能松懈。鲍春来在前面的几场比赛对文萨的第一场，另外对佐佐木翔的第二场，都是在领先的情况下有的时候会被对方连续追分。这场看他能不能够改变这个不好的习惯。目前看这个形势还是非常好，18-13。扑了一个滚网球。好球，漂亮，刷对方推球。点杀直线得分，19-13。半场球，半场球，对方的杀球呢，鲍春来还是能够接杀挡过去，挡一个对角线反击，好球，漂亮。那由于今天鲍春来在整个的防守方面也比较稳健。在防守反击这个环节也比陶菲克要好，但从羽毛球得分的几个技术环节来看，鲍春来今天都是占据了上风，一个往前，一个进攻自己的威胁性，还有防守反击的成功率都比陶菲克要高。现在是长点，哎呦，好球！被动情况下接对方吊球，勾了一个对角，21-13，鲍春来胜了第二局，加上他今天是2-0战胜了印度尼西亚选手陶菲克，取得了比赛的胜利，进入了男单的四强，也是获得最后一个男单四强的席位。半决赛他将迎战印度尼西亚的另外一位选手索尼。这场球呢，应该说鲍春来和陶菲克两个人都发挥出了非常高的水平，是一场很精彩的比赛，也很有观赏性的比赛。感觉陶菲克今天在两个底线的控制上，他的球不到位的时候会比较多，这样使鲍春来一开始在网前也是非常的主动，所以全场呢，鲍春来在各个技术环节上基本都占据了上风。